是周四啊，不过游戏竟然拖更了，什么情况？玩游戏这么久，还是第一次遇到更新拖延这么久的。行吧，我等，说是12点更新，结果呢，12点上线啥也没有，更新了个寂寞。我可不能和他学坏了，延迟更新补偿就500知识点和1个星星，就这点东西就能补偿我吗？让我白等了一天，下午了还不更新啊？小伙伴们是不是很好奇更新什么呢？首先就是七夕登录活动，是22号到30号连续登录7天，就可以有很多礼物哦。还有就是每日好友任务，就是和好友组队战斗，最多就是5次，总共可以拿到150个木牛笛。七夕嘛，当然是和送礼物最配的。亲密任务，完成任务也会有丰厚的奖励哦，就是送什么玫瑰花、情书、礼盒，当然还有这个爱的女神皮肤。还有就是七夕礼盒有礼，活动中呢，商城会上架七夕礼盒，打开会有概率获得 S 级头像框自选礼盒，还有玫瑰礼盒和织女梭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这是要花钱的。雪梨的爱的女神也上架了，不过这个皮肤是限时销售，想买的可要抓紧哦。还有就是海盗的2武器来了，这就是我最期待的了，满满的金币星星就要来了。还有海盗的彩饰了，累计充值1000钻石就会得到一个彩饰自选礼盒，但是像我这种零氪金又想要彩饰的怎么办呢？本次更新后，商城彩饰频道更新彩饰啦，喜欢的小伙伴记得去兑换哦。好啦，今天的内容就到这啦，喜欢的小伙伴记得点个关注哦，爱你。